九真相调高股息。四月中用五十档 ETF 要除息，要除息了。哪一档除息前要买进？五十档 ETF 要除息怎么办？一个头两个大的，跟各位分享，因为反正像五十档到底要怎么选？怎么选？超级无敌难选的，我今天来跟各位分享怎么选。欢迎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 大家好，我是主持人 Coco， 我主持人主持人郭总，嘿，来看一下投资必修课，哇，0056 0099 真相调高股息，哎。四月中用五十档 ETF， 50档嘞，要除息了，要除息了，哪一档除息前要买进？哇，0056 0099 0088 0092 0072 0072 0073 快没气了，收工，收工不能骂脏话啊！哦，是，我觉得经理老师都讲一些老梗，烂的老梗。然后都逼我不得不讲出来，然后让我暴露我的年纪，你都他害我，你知道吗？哦，收工不能骂脏话，你看我都接出来，你都知道，这是这个主持人难找，你知道，不要乱接话。那不是以前那个看完书有没有十点多吃泡面吃宵夜的时候，第四台都有啊？你真的没童年哦？所以看电影，我要说老实话，不过我蛮喜欢看电影，可是我电影没办法看两遍哎、欸。很少很少电影看两遍，没有二刷的。我基本上没有，我就不喜欢重复。我不喜欢太一样的人生哦。所以我很少电影，我大概做什么《阿甘正传》非常非常经典的会看个两次啊，连《铁达尼号》我都看不到第二次。是哦，《铁达尼号》我看不到半次哎、欸，看不到半次，这么少、啊。童年为什么？我每次看到一半，因为我那时候高中没有去看、啊，没有女朋友啦。准备要环抱的时候，不看了，不看了，不然呢？是不是？好啦好啦，对啦，那时候很乖嘛，那时候分手嘛，就是追的马子，对不对？那时候我们看书好吗？啊，我们很认真的都在图书馆。那你为什么要看呢？为什么看一半？啊，我看一半是第四台在播的时候，每次看到一半就是那个 Rose 在那个玻璃上啪，我就看不下去，我觉得好慢哦，那个动节奏很慢啊，啪。然后有雾气嘛，对不对？对。你看我心情很好啊，前面的女生都在笑了。大家都知道那个怕吗？大家都知道那个怕就对了。那一趴，好，对我们的，我们还是看我们0056这个调高股息这一趴好了啦。怕，0056哦，怕，好，不要讲的啦哈。来看一下基地老师的 LINE 哦，基地知道他基地老师好不好？是哦，讲干话最会讲的哦。或是哎，基地老师我都可能接他的话哦。你们是不是同年？同年同班，不要講的我们那时候要唱红蜻蜓，跟你讲哦、喔，红蜻蜓。哎、欸，我没听过，不要乱讲。我都听了。好，来下一个，来江国忠江老师来，你好。Hello， 大家好。哎、欸，跟这个标题不得了了，五十档 ETF 要除息怎么办？一个头两个大嘞，我看起来就是一个头两个大。好，今天请我们的主讲人给各位最标准的答案喽。哇，你瘦好多，一个头两个大。我说他不会，他瘦好多、啊，他瘦很多哈、哦。对，一个头没有。没有没有，这样不大，这样不大，大男朋友不知道，好不好？加国正老师记得加他 LINE， 好不好？来第三位，我们主讲来宾杨玉华老师。哎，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刚跟那个主持人跟基金老师那一趴，我都不知道我到底要不要插入。其实我听得懂，你知道吗？听得懂是？对，但是我就觉得我好像插进去有点不太适合的那种感觉。讲一讲都不是适合我们年纪，你看二十岁的那种小弟弟小妹妹，觉得我们很老，讲自己喜欢的笑话。你知道吗？真的是不行，对不对？好啦，那我今天就来跟各位分享，因为反正像五十档到底要怎么选，怎么选？超级无敌难选的。我今天来跟各位分享怎么选。好，来老师你来，你来。好，老师请。好，你来，你来。我们找个美女作陪，好不好？好。这美女喜欢吗？这个不需要，这个我永远都不需要。永远，永远。哦，好，好，好，永远。会不会？来，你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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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一下，我会不会每次都得罪一些人？你才知道，你过来，你过来，你讲话怎么直接啊？对嘛？来，现在笑最开心的是恩典呢、欸，去旁边。有两个人都说永远不会啊，对嘛？哦，恩典也讲过，恩典也讲过永远不会。欸、点头一下，我没有，他不是他这样讲，他说下辈子也别想。哦，那更惨了。哎、欸，搞不好下辈子我是他妹妹，你完了。只是你不要那么狠好不好？对嘛？做个样子嘛。节目上我可以考虑，私底下再说。嗯，没有算了，算了，我还是讲真。真是老实啊！重点是，哎，重点是背对你哦，他背对你哦，完全不看你哦，背对背拥抱有 A OK 啊，背对拥抱，好来，我们演一下，演一下。哎，真的愿意哦？没有，就这样，我们的安全距离要先抓好。安全距离啊，走了，走了，走了啦，走了，算了啦，算了啦，哎，好，不行，
他不喜欢你这匹野马啦，好，来，好，那我们今天来看一下哦、喔，0056、0029、争相调高，就是反正调高股息啦。那、啊、因为现在整个四月份哦、喔，就总共有50档 ETF 要除息。那目前 ETF 真是全民运动啊，吼、喔，统计一下、喔，国内投信总计发行249档 ETF， 四月中就有50档 ETF 将要除息、嗯。那其实大家普遍啊会去投资 ETF 的投资朋友，就是为了要赚它的股息、嗯，然后要求就是一个稳定的报酬率嘛。好、嗯喔，所以除息这件事情对于投资 ETF 的朋友来说就非常非常的重要。那这个50档当中啊，有14档是股票型的 ETF， 36档是债券型的 ETF， 及一档基金型的 ETF 啊，以公告除息日、嗯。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因为这个真的是太多了， 50 档真的是有够难选的、嗯哦。所以我第一阶段先帮各位把规模先挑选出来，因为如果规模50亿以下，那真的是太小了、啊嗯。等于说人气也没有那么旺，然后我们50亿以下就不讨论、嗯。那讨论50亿以上的 ETF， 本月啦配息50亿以上目前就是这六档、哦嗯。大家可以看一下。那我简单介绍，第一个就0056，我相信这档股票这一档 ETF 大家应该非常的熟悉哦。好、嗯，目前 ETF 规模是第二名的。那这一次啊，配发的金额是 0.73 元，那是季配。好、哦，那规模2762亿，就我刚刚说的，整个台股 ETF 的规模是第二名，第一名是0050，那除息日就4月18号。好、哦，第一个，第二个啊， 0029也是非常夯的一档 ETF 哦，富豪台湾科技优喜哦，它的规模1615亿，哦是第七名哦，那配发的金额是 0.2。啊，它是月配哦，月配像现在啊，其实我发现一件事情，好像自从那个月配的 ETF 出来，好像月配、季配现在是大家比较喜欢，嗯、好像超半年配啊、年配反而大家比较没有那么喜欢它，哦，有这种现象。以前都年配，后来有半年配的时候，大家已经忘记年配了。啊，有那个有季配，有季配的时候，大家忘记半年配了。有月配的时候，大家没有那在乎季配就很逊呐、啊。对，我跟你讲周配。我想如果金管会给我允许一个周配，我告诉你，没有2000亿，我头剁下来。周配，我就觉得那个成本太高了。你要是配息，不是为什么讲头剁下来？第一，基本上一定有2000亿；第二个，我认为主管机关不会允许啊，周配累死了。我觉得周配我也觉得不太可能。周配马上我看他怎么理，没关系，我来拿。那个我觉得太硬了，太硬了，因为你要一直每天一直算，那个观众就很烦，对吧？不过月配我们那时候已经有跟大家讲怎么样让大家就是月配嘛。哦，月配，甚至于每个月我们可以做配，我们有配过啊，有配过啊，就是之前因为每个月配也有配息时间，对啊，就有月初、月中跟月底，是啊，反正你只要简单配一下，你也可以让你一周领一次、啊。而且月配这个观念，其实以前我们福利社一开始就有月配的，好不好、嗯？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影片，好、哦，老师你看这边影片，三年前。福利社就讲要月配了，因为我们就说月配是趋势了。真的，我觉得福利社很多东西都看到前面了，看到很前面，看到前面 CPI 好不好？所以我们告诉你，这些人气 ETF 四月要买谁？老师来说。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看哦。刚刚介绍到00929，然后接下来这个蛮吉利的00888哦，永丰台湾 ESG 哦。嗯。好、哦，那这一次的配发金额是0.188元，那它是属于季配，规模是84亿，除息日是4月22号。好、哦，那接下来00927群益半导体收益配发金额是0.4元，然后它也是季配的，整个规模是83亿，然后除息日是4月18号。好、哦，接下来再往下看0052富邦科技，哦，整个配发金额是6.43元，然后年配规模58亿，也是4月18号。好、嗯哦，那接下来00733哦，富邦台湾中小5.153元哦，半年配哦，那规模啊，我们往旁边看54亿哦，那配息的日也是4月18号。嗯，好、哦，这个先简单跟让各位了解一下，目前50亿以上规模，本月要配息就是这六档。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细微来看一下，说这六档有什么到差异哈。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0056元大高股息，它是季配哦。那可以根据过去这样，因为它之前是属于年配，然后到2023年7月18号开始再调成季配。就是我说，其实这个基金经理人也很聪明啊，知道说季配是趋势，年配已经大家不太喜欢，所以把它改成季配。对，哦，与时俱进啊。好、哦，虽然我觉得是蛮聪明一个做法，以后会不会改成月配，我不知道。月配，这我真的不知道。改月配，它这个业绩更好哦。哦，因为它以看现在的规模来说，它现在虽然说是第二，规模第二没错，可是我看后面追兵也跑很快。首饰林可能哪一天就有可能要追月，他追过他啊。如果为了江湖地位，我要巩固住嘛。对，搞不好有没有可能变月配，我是不知道。对，哦，但是我人跟说，现在月配越短，真的是一个趋势啊。嗯，哦，那我们来看一下，从看季配开始哦，哦，从7月18号就配一块，然后到19号，哦，其实这一年就要一季配四次嘛，一年配四次嘛。嗯。所以因为这一年开始改，所以其实就是把这两次加起来大概是 2.2 块啊、嗯、所以它也是比前一年配发高。所以你可以发现哦，这0056的配息的金额又慢慢稳定往上的趋势，加上今年1月17号是配 0.66 嘛，那这一次配 0.73 元、哦、也是在往上调高、哦、就是在配息的金额的部分。那其实调高。填息的天数其实也没有因为这样子
好，有稍微缩短一点点的、啊，有、哦、感觉有没有缩短一点点？所以填写天数也蛮快的哈、哦，也蛮快的。股利你看、啊，股利没有发比较少哦，好、哦，是已经遮住了一点点。所以原本是什么？在原本是年配变季配嘛？对。可是季配以后，你看股利没有发比较少哎、欸。其实所以我就要说，就慢慢还是有往上增加。对对对。其实这是一个趋势啊，现在反正你 ETF 想要吸引大家眼睛跟眼球，真吸引它的资金的话。基本上就是第一个要填，要会填息，要填息。第二个要配的，要配的金额要配的，是人家要可以满意。而如果不满意，没有办法往上增加。其实因为我就说了，投资 ETF 最主要要求就是那个息，嗯，我、哦、蛮注重这个息，台湾很注重那个息啦，对，很注重那个息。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总结，国外其实不流行哦，台湾很流行哦。对，好，那我简单帮各位总结一下哦。目前啊，以0056元大高股息来说，预估的年化殖利率大概 7.1%。哦，平均的填息天数是 60.5 天，但是因为之前大家还记得吗？它是从年配改成季配嘛，所以我就觉得看这边会比较精准一点。若从改季配之后开始计算，平均的填息天数是 11.6 天，然后填息的几率是 100%。嗯，好、哦，所以是蛮不错的一档 ETF 哦。好，那接下来我们看完0056之后，来看一下00929。好，那00929啊，富豪、啊、台湾科技啊，它是月配的。哦，所以从这一过去的配息的记录可以发现，它也是很聪明。慢慢的往上，而且这一次啊，其实大幅的增加，所以跌破算是有点跌破市场眼镜，因为它从你看啊，这边是从 0.11 到 0.13， 然后维持了三个月之后，这一次从 0.13 大幅上升到 0.2， 其实这个成长的幅度是非常高的，所以大家想说哇，真的是吸引大家眼球，我觉得这一招算厉害啦，嗯，眼球真的有吸到、嗯。那我们还是来总结看一下，因为大家最主要就是要看配息嘛。因为毕竟配息股价会降低嘛、嗯、那我涨回去才算真正的，所以还是要看一下填息的几率、嗯。所以总结我们来看一下 ,00929 预估年化殖利率是 8.4%、嗯、平均的填息天数是 5.6 天、嗯哦、那填息的几率也是 100%。嗯哦、所以目前来看下来，其实这两档股 ETF 都还不错、哦、填息的几率都有 100%。好、哦、那不错啊、哦、对，我觉得填息，所以老师你现在介绍这两档都不错吗？都不错。00929跟什么 ?0056。两档都有填息。填息几率都 100%。都 100%。都有满意。都满意、哦。都有填息。不用怕，逮就补，只填息天数多或少而已。对，老师，我跟大家讲，平均填息天数一个11.6天，0056蛮快的哈。那哇，0929更快啊，因为0929它股利比较少啦。其实月配的，通常月配的平均填息天数已经比较快了，对吧？因为它每个月配一次，一个月配一次、啊，然后金额也比较低，金额一定比较低啦，好不好？好，这个是月配的优缺点都有啦。好，老师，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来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你0088这个让我会很想申购哎、欸。对啊，我是觉得这个。老师，你知道如果是00那个车牌号码，如果是00888，那个至少要3万块起跳，你知道吗？我这我不知道。所以那四个八印象中啊，四个八，江老师是不是10万块？是四个八，可以，我肯定是超过10万块钱，肯定超过10万块。对对对，因为我的车牌是5899，5899超过3万块。一五八九九九超过三万块，是我188，免钱的。因为为什么188免钱？不是那个车牌数字前面不是有三个英文字吗？你错过这个号码，你要再等一轮、哦，要等好久，所以一定是跟别人抢、哦。你这件事情是什么？是吗？是哦。5899。5899。哎，我188哎。我不能讲我车牌号，1888在这里，1888在这里，是吧？1888鼓励，鼓励要故意的啦，哎，有时候很好玩，188刚好跟888，够克0.88元的，好，没有发现，完全是188，不是啊，188应该说算是，反正就是这个有些不好意思在公开讲的，其实它5000块以内而已啦，好，不要5000块，蛮便宜的啊，扯远了啦，好，扯远，我们回来，回到00888哦。好、哦，然后这一次他就配息 0.188， 我也不知道这到底是不是巧合，还是要让大家记得他。其实我觉得他888已经够好记了，不错。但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哦，其实他反而他的股利是下降的哦，所以其实那为什么？因为有太多因素会去影响。可是所以我觉得说，他如果为了数字好看，以及这个基金经理来说，为了数字好看，我觉得去损失这个，我觉得不是一个聪明之举。他可能要少一点，他可能要 0.19 啊，算了，给你 0.188， 给你比较好一点啦、啊、哈。对，所以我从这边来看一下，其实我们还是简单看一下总表。所以车牌号码很重要，可是开车技巧最重要，好不好？好，他预过年化殖利率是 5%， 啊，那平均填息天数20.4天，填息率也是 100%，也是不错啦，整体下来也是还是不错的一档。哦，就是00888，至少它的填息率也是 100%。对。可是如果对我来选的话，这一档我是不会选的、啊。是。哦，因为挑战、哦、因为它配息是往下降，没有想象中那么稳定。嗯。然后因为我还是跟各位强调，其实为了要领做 ETF 的投资朋友，为了就是要股息。
股息但是越稳定的往上是越好。嗯，那最好是波动不要太大，因为波动太大可能还跟他当时的基金操盘手的绩效有关啊，或者跟他成分股的股利都有一些关系的话，如果波动太大，其实说真的，我觉得投资朋友反而不喜欢。所以你从规模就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他的规模会跟其他档 ETF 差，就跟那两档哦0056啊00929差距这么大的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好，因为大家还是喜欢稳定，我觉得这是蛮重要的一件事情。喜欢稳定嘛，喜欢稳定。号码不一定最重要，还是要赚钱啊！赚钱，赚钱，赚钱！好，我们看一下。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00927群益半导体收益哦。好，那这一次的配发的金额是4月18号是配0.4块哦。那我们一样直接来看一下总表，以927来说的话，预估年化殖利率是 7.7%， 那平均填息天数也是 16.6 天，前几句也是 100%，其实也不错。其实最近配息的这几档 ETF 前几句都 100%。好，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看下一档。好，0052富邦科技哦。老师，你这么多 ETF， 你就花很多时间做研究，老师哈。哦，所以我第一天都要先用规模筛选，我全部50档全看完。一定要一定规模以上，规模一定要规模多少？50亿以上。50亿以上。好，要不然实在太多档。50亿已经算很小了。很小很小咖，已经算真的已经算很小咖。像台湾股市里面有个3-500亿的 ETF， 有些人是不想买啦齁。好，你说。然后接下来看一下0052富邦科技哦，那最近的配息金额是 6.43 块。0052富邦科技，我给他附带题哦，那时候我们有回溯过，它的绩效是远胜于那个0050哦。它是好像台湾这几年绩效最好的 ETF 嘛。因为最主要是因为它投资科技股，那科技股在大多头行情之下，它的资本利得这一块会相对来说一定会比较高。可是相对它绩效很好，可是它规模不大。因为其实我是说，因为我个人觉得大家投资 ETF， 第一个要行销啊。我觉得他们都很多散户买凭感觉而已啊。我觉得不是，因为我真心觉得大家买 ETF 是为了要配息，对，你反而喜稳定。你说要从 ETF 去赚资本利得，他们还不是第一个先会考虑的东西。对，他们会先考虑息，你要给我稳定，然后最好不要让我赔，有一点波动我都受不了，所以它的波动幅度就会比较大。那这种东西反而大家比较没有那么喜欢，所以大家就像我说，他会先考虑就是息稳定，这方面。所以你看填息天数还有300天的啦，因为好，我们还是总结来看一下总表。或者是只300天的原因是因为他发10块啊。他发10块。发什么事情啊？哦，很敢发欸。我们看错啊，是发10块。没错，因为我刚刚说过，因为他配发金额会从他资本利得下去配发。所以因为如果那一年的行情比较好，资本利得他会配发，然后高股假设。股价涨两倍。因为像以这个这不是高股息哦。0052不是高股息的 ETF 哦。有高股息就基本上你会看到高股息，反正那几个相关的字关键字会出现啊。高股息一定告诉你高息啦。对对对对 对、啊，反正那几个关键字会，所以这不是高股息 ETF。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以今年来说的话，预估年化殖率就 3.9%， 平均填写天数 70.2 天，那填写率也是 100%。好，这个是0052。填写天数比较长啊，因为它年配了。年配。我感觉它马上改月配，我告诉你一定很夯，好不好？好，那可是0052过去有3年没有配啊。对啊，就是分别是2011年、2013年和2015年。难怪规模不大，大家不喜欢它啦。对，因为我说过，因为它主要有一部分的配息。没有鼓励就没有鼓励，散户就不该鼓励的。嘿，资本利得下去配发。它资本利得是算数一数二的绩效哦。对、啊、对。这边补充一下 ,0052 过去的投资啊，基本上它前十大成分股都是全职股。啊，但是属于全职股科技股这一部分。好。算不错啊，是你继续看一下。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00733哦，富邦台湾中小、哦。那这样我们可以看一下，其实这个现象就是刚刚哲哲有提到，跟刚那个0052一样哦。今年啊，哦配发5.153元，跟去年相比大幅的成长。哦，那也是一样，因为这一档股票去年的报酬率啊，哦年化报一整年的年化基金的绩效是 77%， 也是在台股 ETF 当中排名前几名的。哦，所以它去年在资本利得这一块的配效果还不错啦。好，所以今年配发的金额跟一样会相对比较多，因为他去年的绩效也是不错。所以资本利得部分拿来配发股息的金额。所以其实你也可以看到，因为他大家可以看一下全名，他也不是属于高股息 ETF， 也是属于投资台湾中小型股啊，就是主要是投资一些科技股啊，大型的一些全职股等等部分的。不最主要不是以股利为主去选投资标的啦。所以这一种的 ETF， 它的配息的金额波动幅度就会相对会比较大。好，所以我们还是来总结看一下00733富邦台湾中小，它是半年配，预估年化殖率是 15.6%， 平均填息天数也是 14.6 天，填息几率也是 100%。好，其实以目前来说，这六档大家比较在意的就是填息的几率都是 100%。好，所以那我直接给大家一个总结。你说富邦中小这几年有70几%的报酬吗？是不是？就去年的一整年年化报酬率有70几%。天哪、啊、超强，你看因为毕竟要多少。毕竟因为多头趋势嘛，对吧？你投资到比较活泼型的科技股，
报酬会比较高是正常。所以预估年化殖利率哦也很高啊。好，因为它而且这个年化殖利率高是以这一次最新的配息来下去做预估的。嗯，好，因为这一次配了，大家可以再往旁边看一下，配 5.153 嘛，所以相对比较高是正常。哎、哦欸，老师你这样讲哦。哦，那我发现现在目前为止殖利率最高的是他嘛，是？是他没错。哦，四月十八号，所以我觉得零七三跟四月十八号之前，有人喜欢单冲吧？哦，应该有人会想冲这个仓。好、哦，我说实话啦，哎、欸，那个 15.6% 还会有人买，我们看一下零零七三三好不好？看一下零零七三三，这个真的是比较冲啊！如果是我是不会这样冲。不，我真的，我跟你讲，我大胆预测，我觉得量会出来，量一定会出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成交量，把它改一下。啊、哦，现在一群散户，我每次怎么做这种除夕前要不要买进？我跟你讲，你自己看啊，老师是不是量出来了？因为他配这个金额啊，对，配这个金额啊，所以你看我们福利这边跟你胡扯哦，所以这接下来会有量哦，我跟你讲哦，哦，要做单冲你自己出来，我说 ETF 不要乱单冲啊，我说一定会有人会单冲啊，可我们没有建议啦，好，也有一定会有人买啦，好是哦，所以这个 15% 真的蛮特别的，好不好？哇，这个今天目前为止最高股利，老师谢谢你提供好寡宝贵的资料，来，美女。哎、老师没错，因为我看了也非常的心动。那他的那个殖利率这么的高，但是他的规模是里面当中最小的。多少？五十几亿以上。嗯，多少呢？五十四，这么小，你可以吗？露出你专业的，好，他掀开那个纸就很炫掉。老师多少记得吗？五十四亿啊。这是我先讲答案了。我靠，他家不讲也不行啊。很像好了，老师刚刚回答我问题。难怪你不要他、啊。不是你的问题还没问呢、啊。我问完啦。你问什么问题？他问的。他说规模这么小怎么办呢、啊？对。那他殖利率就很高。不用管规模嘛。不用管规模。第一个，我觉得就看你用什么心态。如果就是像刚哲哲说，你做短的，基本上就是短进短出，我也就是要为了赚这五。因为我觉得他会拉起来啦。对，因为其实就像刚刚你从线图看量就有出来，就是有一些人喜欢做短。嗯。可是我要跟各位说，如果做短线的，这个其实可以去吃他的豆腐。老师，但是长线的我觉得不建议。老师，可是因为我，因为他本来要做长线，可是第二个，我觉得这个还有个问题，因为他五几亿哦，他怎么加也不会加到200亿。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个1700亿的，有919929，这股利很多，你可能瞬间会增加个200亿筹码。嗯，他可能没办法加那么多亿啊，他没办法追加那么快啊。嗯，所以没办法追加这么快的前提下，假设两百亿，他可能拱他自己股票可以拉起来。可是老师，这个有办法拱起来吗？我的意思是说，他净值可能就摆在那边了。那所以那个量。我觉得量是真的也是假的，是没有用、啊，会拱，可是不会到幅度那么大、哦、因为毕竟不是市场上主流的标的啦。哦，哦哦而且它净值的变化还是要取决这些股价，对的，好、哦，所以我觉得这方面会有利润，可是不会到那么大啊。如果我们刚才讲那段你都听不懂，代表你就不要做短的，好不好？哦、好不好？好，我们来看。其实我说我像我来说，我是不会选它。我老实跟各位说，因为我不是喜欢做短，我还是觉得投资 ETF 大家是以长线稳定为主。那零七三三可以，那你做长的啊？你做长的话，因为它股利今年配5块，明年会不会5块？我不知道哦，因为它会波动比较。今朝有酒今朝醉嘛、嗯？好吧，反正每个人的选择啊，就看你自己是喜欢哪一种啦、啊、好，如果你喜欢短线去抢便宜，毕竟它前期几率也是100%啦。对，好、啊，从这边来看，这个其实最后一栏是最重要，就是这几档 ETF 它前期几率都是100%。零七三三殖利率最高。好，零七三，因为它这一次配5块多是殖利率最高。嗯，可是我还是要提醒各位，因为它的现金股利波动度会比较大，嗯、所以如果你喜欢稳定配股配息的，可能它不一定适合你。但你短线上是有这个机会，兼具规模跟殖利率也很高的，就是00929了、哦。对，其实最好是00929，五天就可以填全息了、嗯。第一个，因为它有它的优势，月配，嗯，月配有它的优势，然后它的殖利率目前预估 8.4%， 然后这次现金股利又大幅的提升，嗯，哦、所以00929大家是可以值得留意的标的。啊、老师啊，做喜欢做就是价差的，嗯，然后不一定要领股利的，领股利还要缴税呢。对啊、欸，对，其实你如果你是在做价差，你价差你反而不用缴税啦。好、哦欸，你就正交税千那个千分之三嘛，哈、哦，这个就是后面有一张结论啊，就是其实要看你是属于财务规划是属于哪一种，嗯、因为这样结第一个结论我们看一下，其实不管是00560929800888000927000733，前期的几率都是100%。强调一下是哦，100%是过去式哦，对，哦，过去不代表未来哦，好，好、哦，所以代表除息前买进都能赚到股息价差，嗯，啊、哦，但是因为不过近期的高股息 ETF 在除息日之前常常会有外资弃息的卖压，嗯，好、哦，所以可留意外资的操作节奏，让逢低再进场布局。嗯啊，第三个就是刚这边的，如果你有节税上的考量，除息后再买进。哦、为什么节税？因为像以现在来说，如果你股利一次领超过20000块，要扣二代健保 2.1%、嗯、啊，或者是有一些高所得税税率，像缴40%以上的，嗯、要分离课税28%，你也觉得哇，明明你那么多股利，还要扣28%，嗯，好、啊，这是大家可以留意的地方。告诉我们这些独家的想法，谢老师蛮精彩的哈、哦。是的。那我想问一下基林老师，
是有什么特别的想法？这些你有没有想要买的？因为我觉得我看到就是很多投信在调高股利啊，这让我想到一件事情啊。其实很多股票现在都没有 5%， 可是他们都可以发到 5% 跟 18%， 大家想想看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他们就是要抢市啦，现在就是要抢市占，这些投信公司就是要抢市占，他其实规模够大，他手上的现金就够多，其实他要发多少就发多少，只是看他要不要发而已嘛，对不对？所以要留意一下，到时候如果对，所以呢，规模反转的话，发不出来之后怎么办？发不出来的话，反正你套牢你也不会卖。我过去在银行看到的经验都是这样，就是他刚才也是跟你讲很多很多跌下来，哦，对不起，发不出来了啊，你也套牢，你也卖不掉。那但是我这是比较负面的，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比较好的是，当大家都在抢市，当很多投资人都在进场买高股息的 ETF 的时候，这代表什么？台股的资金没有问题，台股还会继续向上走，因为就规模一直变大嘛。对，来，谢谢季老师告诉我们这些答案哦。江老师什么想法呢？好的，我今天也很认真听完这一集齁，我的首选也是一样是00929齁，不过我对那个00733有个很大的兴趣，是我刚刚主题有讲到齁，最近量出来了，它的吸引力蛮大的齁，这种 ETF 具有指标性，它量出来之后未来价格如果是区间震荡，表示台北股市要往2万亿的挑战的机会就没那么高。如果它量出来之后往上做突破，台北股市往2万亿挑战的机会就很高了齁，我会把它拿它当成一个领先指标来做观察。好，领先指标，谢谢你有领先指标，你看量版1000张不到。是。下面1万张 ,10 倍。对对，我这个研究技术分析太深，有量就会有价，所以我会非常非常去关注。技术派大师问江老师就好了，好不好？是的。记得这些老师的 LINE 怎么样？江老师的 LINE 就是点我们节目的标题，好、哦，手机拿纸的点标题，然后点标题以后就有连结了。是，你谁想加都可以加，好不好？可以加。所以我们节目真的很精彩，欢迎抖内我们赞助我们哦。是的，我们一年那个制作费1-2千万以上、哦，真的是1-2千万以上哦。但是我可是我们不业配，我们也没其他的收入来源。没有配合，所以大家赞助我们抖内，我们是一块就一块，我们都感谢。是，为了成就感，所以如果觉得我们节目很好，赞助我们频道，好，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每周到周五晚间8点上线1-3解盘影片，24教学影片。这样子吧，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费费费物大吉大利多，好不好？哦，这个很重要啊，财神爷我都亲自降临了，是不是？玉凯老师唱歌，然后歌神卖游戏，买这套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疯狂故事福利社，提前告诉你。最重要，杀最低，谁又该要再坏毛病？疯狂故事福利社，你的财富 free。OK， 想要更好的生活，该如何财富自由？谁能快点告诉我？原地踏步，又让机会错过，怎么打呼？感觉好像盯着我，最高杀低的经验真的痛。培养纪律，掌握趋势 ，My don't。Oh, I know， 看多看空，春夏秋。哇，没错吧？右边是谁？买这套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疯狂故事福利社，提前告诉你。最最高，杀最低，谁又改掉这坏毛病？疯狂故事福利社，买财富 free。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 free free。